接下来我们就来关注了，现在是疫情烧进南部了嘛，那个高雄现在已经爆出了一些案例，那么指挥中心在今天有公布新增13例的本土，其中呢今天新增的个案是5例男性8例女性，年龄是介于未满5岁到80几岁，当中呢我们关心的是高雄一家3口染疫，另外亚东护理师染疫，另一名儿子也确诊，至于桃机延伸相关个案，包括金嗓歌友会的接触者、桃机保全的接触者、西提用餐相关人也有确诊的染疫事件。那么机场爆发现在2个多礼拜已经衍生出本土案例已经破百了，今天也另外新增24例的境外移入，确诊个案无人死亡。但是现在疫情在延烧哦，今天新增的13例当中，1例是亚东医院的护理师的儿子，在居家隔离期间由阴转阳。陈忠指挥官就表示说，这一次确诊的亚东护理师的2儿子，但是这个儿子呢，跟爸爸在护理师确诊的时候就已经被框列隔离了，新增的这个案子相对威胁是比较小的。在亚东医院里面所查17967，他就是在亚东的护理师，大家知道亚东医院我们现在是密切在继续在追踪，不过在医院里面并没有查到任何阳性的个案，那倒是原来他的长子是阳性，然后现在他次子又验出来是阳性，那他相对因为在一开始的时候长子就跟他爸爸都一起到一起就在医院就隔离起来，所以那然后次子也是一样是隔离中，所以第一次采的时候他是阴性，然后现在也转阳性，所以这个指标个案17967目前是他家禽的亲密接触者是阳性，但17967需要继续在追踪，不过新增这个案子相对的威胁就比较小。好，我们持续来关注的是现在也公布这个桃园的足迹，像指挥中心就今天宣布嘛，台湾本土新增个案13例，桃园有新增9例，西堤的这个餐厅聚餐的案子，还有包括金嗓歌友会跟机场保全新增演出的一些衍生的一些案子，另外还有大南市场有一对母女呢前往市场买菜之后确诊，目前感染源有待厘清。对此桃园市就公布了我们画面上您看到的最新的疫调足迹，包括了桃园的台茂，还有星光三月站前店、元大银行中立分行、台中银行杨梅分行，还有高铁跟前都串串锅，这些都是确诊者的足迹。画面中您看到，如果您在这个时间点有前往该地点的话，记得一定要做自主健康检测。好，另外是现在有新增的是1例大南市场的工作人员陪病采检确诊，但是检体送疾管署复验的时候是阴性，今天消案。不过现在大南还是又在新增了2名，就是刚说的一对母女买菜结果确诊了，而这名女儿是在科技厂上班，目前呢是有针对像这样子的症状来采检是阳性，感染源还找不到，相关个案还在疫调当中。另外有2个是新增的确诊个案，那感染的途径仍然在调查，那这两个确诊个案是18135、18154，那他是一对母女，那居住地点是在桃园的八德，那不过他们这足迹生活上是同住的家人只有2位，那另外职场的调查是在桃园某中小企业，那职场有30位，那已经完成了采检，那有部分要居隔，那这两个个案正在做进一步的疫调，不过这个因为只有2位，那所以他的这个生活以及职场的这个足迹相对比较单纯。另外今天针对大南市场我们进行了休市3天，进行这个清消以及采检，那目前大南市场要连续采检3天，开放给摊商跟民众，包括大南市场以及附近的商圈。那不过这个指标的个案18119，那么在1月19号，那么确诊确定，那么我们也进行了相关的疫调，不过经过这个2次采检以及复验之后，那么他是阴性，所以指挥中心已经把这个个案排除了。
来追踪大南市场爆出两例确诊，是前往买菜的母女俩。那么新北市卫生局公布案18135足迹，1月17号上午曾经搭乘717公车从大义里站搭到土城永宁捷运站，而下午再从土城永宁捷运站搭乘717公车返回大义里站，这是最新消息。指挥中心今天公布了新增13例本土个案，曾经去过金嗓歌友会的建车司机案17368，在过的喜肾病患和家人都双双中标了，但都是在医院隔离时由阴转阳。另外机场保全案17371，同是保全的室友隔离期间也是检测出阳性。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就特别说，对社区的影响其实是比较低的，但现在疫情呢从这个机场一路扩散到社区，加上西提餐厅的群聚，今天再新增4例，分别是1月9号用餐新增2人染疫，另外1月9号用餐的案17903有2名家人也确诊，现在餐厅的群聚还在持续的扩大当中。从西提餐厅里面衍生的有2例，有4例，有2例18136、18137，这2位是1月9号在西提用餐的客人，那现在已经在居家隔离中，那目前一位没有症状，那一位有咳，前几天有咳嗽的一个症状，那不过他们是在虽然是在居隔，可是在居隔进去之后采检是阳性，所以并没有那个前采阴的一个情况，那直接采就是阳性。那第二位是从这个17903所延伸的2位家人，他的公公跟婆婆，18152、18153，这2位是采阳性，不过这2位对社区的影响就相对的很小，因为他们是居隔时候就采阴，那然后在居隔之间采阳。好，大学学科能力测验大学学测将在21号登场。那么今年考试拉高防疫规格，学生除了佩戴口罩量体温之外，考生的桌上也会加装塑胶隔板，考试在用餐的时候教室里都要减少移动，包括监考人员也都是一样，全部必须要接种完2剂的疫苗，全面要佩戴口罩跟手套以及防护面罩。一年一度大学学测21日登场，已经连续2年面临疫情，今年的考场防疫规格再升级。考场从42人降到36人，人人桌上有隔板，学生不止考试在这里，用餐也在这里。在11:50到12:20，我们校内会派清洁志工来进行桌面喷酒精，进行桌面擦拭消毒。完了之后呢，考生再入场。考试期间，学生全程佩戴口罩，而监考人员全部得打完2剂疫苗，佩戴2罩一套，面罩、口罩和手套。这次的疫情在学测之前突然变得比较严重，然后多多少少会影响情绪，因为平常已经习惯了，明天就是平常心应考，不会觉得特别紧张。跟去年一样，一般考生禁止亲友陪考，并采单一入口进场，考前得先量体温消毒，另外也设置隔离考场。以台中来讲，有一名考生因为家人返国居家检疫，因此列为自主健康管理，市府特别安排他搭防疫计程车单独动线及考场。全台116000多名考生，疫情下的大考要专注的不只是考卷，防疫没嘎嘎也要顾到。记者杨静、王世涵台中采访报道。